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从网上定制了一颗祖国版的钛合金排气啊，那个是仿制的 Akrapovic，我感觉做工还是不错的啊，所以做一个视频啊，发到这个 YouTube 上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下面让我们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就是它的焊缝啊，因为我在网上是看了一些的这个仿制版的天蝎排气，它的焊缝都做成了烧蓝色，而这一款我认为呢就相对美观一些。再就是它的消音塞呢，跟原厂是选择了一样的，就在背部开了一个孔，可以通过一个内六角直接把消音塞卸下来。那可以看到呢，就是我拿到手第一时间已经是把这个消音塞就拆掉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上视频。稍微拧两下吧。好了，好了，歇会儿吧。